到现场为大家带来沙威浪最新一季主打歌以外呢，今天主持人的手上在开场的时候也准备了非常多的礼物要送给大家了。所以在活动的一开始，马上呢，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请问一下，就是我前面这位美丽的绿色衣服小姐，你今天在的舞台活动现场在哪里？班级的哪一家内衣品牌？三威。正确答案，大家都冰雪聪明。那我再问一下旁边这位美丽的小姐，请问你知道我们最新一季 Air Cool 的代言人是谁吗？Zero Plus， Zero Plus， 这不太好念，因为我一直在饶舌。Zero Plus 没有错，是我们最新一届代言人。接下来我看到后面还有一些姐姐妹妹，我想要问一下，有没有人知道沙威这一季最新的系列，我们叫做上面有没有英文字 Air Air Air， 这样很简单，对不对？妹妹会念英文吗？会啊、哦。Air 什么？最新一季沙威的内衣叫做什么名字 ？Air Cool 哦，这么厉害。哇，妈妈教得很好。好，我们最后一个礼物在我们代言人要出场前还是要送给大家。现在代言人们已经准备要来到我们的现场了。最后一个问题非常的简单，请问一下，如果你买内衣，你一定会选择哪一家的品牌？沙威这边马上被拦截走了，没关系，等一下再送给你。